喇叭距离墙面25公分 ，OK。看电影是享受，当然要所有细节都到位。临场感的声音就是可以让人感到惊喜，或是说逼真到像坐在现场欣赏一样。但更多时候觉得音乐厅好像已经搬到了面前。BenQ 类瞳孔影音护眼萤幕，挑剔的品味给同样品味的你。